完美，连汤都这么有杀伤力。要杀谁？吓死我了！大白天的，在这做猪肘。药喝了没？喝了。看来以后每天还得派人盯着你喝药啊。干什么？你别以为我不知道，你已经偷偷派人盯着我吃饭、走路了。我说怀孕又不是坐牢。猪肘要糊了。还记得不？银城黑肘子，你还吃蟹了呢。等等，撒点薄荷去油腻。其实啊，你不用担心，这个孩子呢是你的骨肉，也是我的，我一定会好好的看护他，绝对不会让他受一点伤害，因为他根本就不存在。我呢知道自己不懂礼，所以我天天都坚持去宫里学习。怎么可能好好学那些东西？查线索都来不及。龙王姨，你以后不许单独的跟别人说说笑笑。别人啊？谁啊？你说昭王吗？为什么？我会吃醋。慢点吧。天哪，居然变得这么直白！完了完了，这身孕一定得一直装下去。这银城到长安2000多里，漕运加陆运至少得半个月。你这肘子怎么运得这么快？原来是想套我的话。哎呀，这走了一天了，脚脖子都走肿了。原来怀孕哪儿都会肿呀。腿疼。漕运密道，不走大江大河。什么密道？别卖关子了，弄疼我了，轻点。舒服。他有孕在身，就罚他抄经书1卷，上公局督查。是太妃。是。还剩多少？才抄了1半不到，我都困了。看来啊，只有这抄书才能制住。你要帮我写啊？太好了，那我去吃点宵夜。不许走！我是在替你写，在帮你。坐在这儿看我。你鼻子真好看，嘴巴也好看，这么多睫毛，还是个睫毛精呢。你这么看我就有点坏了。境由心生，你是在想坏事吧？
别跑！我不是故意的。曹云、关大图、翁大友他们补充完整了没有？有，翁大友刚派人送来几份海底，说帮主你一看就明白。哎，一步重跨峡州，2步赶入夔关，3步乱绕秦川，4步稳稳进长安。这是什么意思啊？这是翁大友给我们的密语，指的是现在除了官用水道和民用水道之外的便携水利，其中包含了长江、黄河、汉江、渭水这4条主要河流的秘密分支。那要这样的话，咱就有更快、更便捷的水路了。现在人力和渠道咱们都有了，接下来这些灾民就看大家努力了。加油干！加油，加油！啊！长安码头新底赈灾粮1万担！啊！长安码头新底赈灾粮1万担！启禀陛下，第1批赈灾的灾粮已到达长安，而且第2批灾粮2万担也已抵达长安。清流，这件事你做得不错。哈哈哈哈哈哈！别往前了，快往前跑！快后退！别动了，别急了，后退！别急，注定，后退！后退！少废话！都说你李家做事不靠谱，粮食源源不断靠岸，怎么还到不了百姓嘴里？龙帮主今天去城外的赈灾点，发现青龙号有很多赈灾粮没有如实发到灾民的手中。还有这等事？是。伯伯，这粥能解饿吗？知足吧，至少不会饿死。不是说大批赈灾粮已经到货了吗？是到了，听说还是青龙号龙掌柜亲自主持运输呢。可结果呢，南粮北调，就南城运粮食的大船一艘接一艘的。你还是你，你们有谁吃过1口粮食啊？啊？